What？ 我们终于飞上天了！我的羊飞起来了 ！Hello， 小僵尸们，我是你们的大嘴。这一次，大嘴来玩一款沙雕游戏——模拟山羊。这是一款沙雕到不能再沙雕的游戏。好，现在在你们面前的就是魔术师羊大嘴，而我的目的就是一个，搞破坏，冲呀！大嘴羊，呜呼呼！喜欢的话，别忘了给大嘴一个三连哦。哎呀，还敢逛街，不打！好家伙，这人像没骨头一样。来车，冲啊！头天老大，呵呵，这个游戏只要搞破坏越多，分数就越高吧。这个跳的，Later. Have mercy. 这里还有游艇，我来看看能不能开。山羊开游艇。我掉海里了！等等，我居然能在海里飘起来 ！What？ 那牛顿的观测板都盖不住了。这个像便便的是个啥？这么大。是大鲸鱼。What？ 我们鲸鱼飞上天了！我的羊飞起来了。A few inches later.臭的妈的，这里有个大厦，冲啊！老大，我的哇！喂喂，110吗？我的老大在游戏里搞破坏。Later。臭的妈的，那里好像还有个游乐场，我去看看。可怜的人类遇到了老大。老大这是在告诉他们要敬爱动物。啊！哎呀，还敢在这里开店？你们这是属于非法经营，没有我的允许不许开店。老大。我撞！我撞！我撞！老大，你这是自己没有钱，所以要搞破坏的。谁告诉你的，老大？我没有钱了。你看，但是这是仓库。好了。还想不想看大嘴继续玩呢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这一期模拟山羊就到这里了，拜拜喽。